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3月29日公视第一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啥物新闻重点。国内今仔增加33例本土病例，新北市的社区群组佮增加7例，基隆小食店增加9例，8新案例感染源不明。台北市殡葬处的副处长顶14个人互检举，各项特定的厂商收黑钱，死不了姓黄的副处长洪胜压。已经有40多档历史的复兴号快车，今仔早起6点05分，对花莲开出最后一班车了，就退休，正做历史。新闻开始来看，咱国内今仔新增加63例境外病例，33例本土病例，其中新北市的社区群组是增加7例，基隆小食店佮增加9例，有2个警察，另外有8个新的案例感染源不明。来听指挥中心第一波上届新的说明。本土的病例有33例，境外移入的有63例。大家都在传的有一位劳保局的电话服务员23075，他跟这个22598这个社区的案例有一些足迹的相关。23085是里面的一个外包商的老板。那23086是他们新丰里面宿舍的保全，台籍的员工。那台籍的员工的这家里的人有染疫，然后现在他这个087是他的女儿女儿现在也染疫，2例是员警，所以跟警察相关的里面现在有12例。体育老师在前一段时间他有到台北这边来开会。那有聚餐，所以今天从23022衍生了23122、23077、23123，等于是有8个人，那有6起，那这都是现在都不清楚，不可以去钻丢咖跟抢价，接种满3剂疫苗的才可以参与这个绕境的活动。国内疫情的炭烧，最近5日，计共已经超过160例本土病例，嘛炭到学校。新竹县有2间国小，因为有家长甲学生确诊，就要等下清明节连假休煞才开学上课。台北市某一间国中，老师的翁是海洋大海确诊者，最后是做预防性的体检，嘛改伫学校线顶上课。囡仔上课之前，先进行手的消毒，才会当进入校园。因为佫传出有不少学生确诊，学校2八暗紧急发简讯通知家长。这个班学生甲任课老师将停课到清明节连假了后，4月初6才恢复上课。因为大潭电厂爆发群聚，疫情拓烧到校园。新竹县已经有2间国小因为家长确诊来进行预防性停课。目前为止，总共匡列的人数，学生有72人，老师有15人。那卫生局都已经进行相关的采检。另外，在台北市也有1间国中，因为这位教师是海大确诊教授的家属，正好进行预防性体检，佮采取线顶教学。今天有152位学生与88位老师进行采检。5个班级进行视讯教学，其他班级正常上课，有实体也有提供视讯。那大潭电厂群聚继续炭烧基隆小食店，因性检测群聚案2八暗佮传出增加1名警官 PCR 阳性，相关人员已经扣列隔离中。外界烦恼国内不明感染源传播链增加到11条，清明连假特别到，疫情敢是会大爆发？专家认为，只要将嘴暗等防疫措施做好，唔免过度紧张。亲友很久不见可能会有拥抱握手等等这些，这些比较亲密的动作，最好能够避免就避免。专家提起，真侪民众只进入餐厅，就会烫嘴暗来讲话，增加嘴烂手传播的风险。过去有真侪大型群聚，拢是为喜酒甲餐厅往外面摊烧，所以建议除了用餐啉水之外，也是爱维持挂嘴暗的卫生习惯。记者综合报道。疫情又搁扩大，劳保局有一个电话服务中心人员确诊，昨下晡嘛扩大来考人采检。劳动部长柯明春早起是表示讲，有69个人验 PCR， 全部拢是阴性。这个卫生病工作人员并无接触民众，所以请民众会当放心。伫台北市罗斯福路的劳保局照常开门服务民众，不过二白传出有一位外挂厂商电话服务中心的人员确诊，这个人员家己到病院采检，不过拜一到警觉并无上班。同一个工作区域的员工计共69个人，同一天尾仔嘛全部采检，目前结果拢是阴性。
电话中心的区域一共是有69位，69位，那个里面现在是28位被那个卫生局，特别是卫生局匡列的对象，在居家隔离。我们这位确诊的电话服务中心的同仁哈，他没有接触到民众，因为我们电话服务中心就是在接电话，所以没有接触到民众，所以请大家放心。另外，针对桃园大潭电厂48位泰国籍移工确诊，红送去集中检疫所。日本劳动部长柯明春嘛高调关心，伊表示有真侪移工都是无症状，冇特别公布甲因通知，薪水拢会照发，请因着要安心配合隔离。透过广播请告诉他们相关的劳动权益都会保障，薪水都会照付。那请他们就是配合相关的防疫作为劳动部表示，接落来会加强监督雇主和中人，就是移工宿舍的管理和采发。持续加强地方政府重点轰炸大型移工宿舍，若发现确实会要求3个月内限期改善，来管控移工群聚的风险。记者综合报道。台东县的疫情是真紧张，目前计共有8例，也毋过暂时传出讲有住伫错落附近的民众快筛是阴性，因为喙有破空，要去市区的诊所看医生哦。也毋过诊所煞叫伊去大病院，伊去到大病院的急诊，伊阁要求讲去外口等哦。民众是感觉真无受到尊重。台东县的卫生局嘛强调讲，依法诊所佮病院是袂当拒绝疫区的病人。台东县卫生局2月29继续伫初路关山地上安排快筛，提供甲确诊者卡热小他记录的民众来快筛。也毋过，即马传出伫疫情疫区的民众2月快筛完，要到市区看病，煞互诊所拒绝，要求到病院就医。到病院去指示，阁互医生大声喊，要求到户外看诊，互疫情疫区的民众感觉很歧视。我就告诉他说我是出路人。他就把健保卡还给我，叫我说去医院看好了，所以我才会到急诊室那里挂。后来医生就叫我的名字，我就站起来，他就很大声的跟我讲说：“你站在那里不要动就好了。”旁边的人都一直看我，我就觉得说，这位出路人又不是我们的错。台东县卫生局表示，依照医疗法甲传染病防治法规定，医疗院所袂当无故拒绝疫情流行地区病人前往就医，也毋过会当以医疗院所的专用能力建议病人转诊。其实医师这一边的话是不可以说拒绝来做一些医疗的服务如果他真的是拒绝的话，是可以处1万块以上5万块以下的罚款。台东县卫生局强调，疫情期间可能医疗院所甲民众拢较紧张，会阁请医疗院所做好医病关系。记者综合报道。清明年假要到咯，代替的东部干线有加订票率是有7%哦。目前看来嘛无受到疫情断线影响，华人的饭店订房率嘛超过80%。公路总局嘛协调客运的业者，加设3个台北华人往来会当坐车的地点。为了迎应清明连续假期的返乡人潮，台铁专线已经加开各级列车拢总141班次，其中包括东线新名线返乡列车6班次。4月初5了后的车票会当讲卖了了。售票率大概在72%左右。那在连假结束热门班次，那目前都是额满的状况。疫情目前好像还没有看出有退票有比较增加的趋势。花莲旅宿业的订房率有缘平均落伫8成以上，甲以前比虽然无够客观，也毋过业者推测，人流应该会伫扫房结束了后，阁有一波高峰。清明年假前2天已经来到了几乎9成满，那后2天目前的住房率也有来到了6成。往年其实也是到最后一刻大家才会改变目的，选择出游，所以我们认为到最后其实住宿率还是看好。公路方面，除了原本的铁公路联运，公路总局协调客运业者加开3个坐车地点，往返北华。另外，要宜花东台湾好行套票，也是替东部合法旅宿大数凭证，也会当享受各度客运优惠。也毋过，请坐大众运输工具的民众做好防疫工作。记者综合报道。今日看行政院长苏贞昌今仔日立法院针对3月初3全台湾大停电做专案报告，外界嘛正关心讲电价甲物价敢会继续起咧。苏贞昌是强调讲，通增加数暂时未起价。另外，大宗物资的关税佮有降货物税拢会延长到6月底哦。电价部分，今仔电价审议委员会专家学者佮企业代表会开会决定。
行政院长苏贞昌针对3月初3兴达电厂地输全台湾大失电事故，去到立法院做专案报告。苏贞昌表示，因为兴达电厂的人员伫保养结束咧测试的时阵操作煞电打气，害电网供应出问题，全台湾大失电。未来会加强人员的风险管理，各电网强度。经济部长王美花预估会用1000多亿的预算，短期2年、中期4、5年、长期10年计划来改善电网。应该是他们大的方向，应该1个月应该是可以出来。1个月先确定大方向，然后并提出一个改善方向的计划。对对。立委嘛关心乌克兰甲罗斯埃的战争带动燃料成本增加，那电钱甲物价敢会对得起呢？苏贞昌表示，电钱审议委员会29日召开会议，会交予专家学者甲企业代表做伙讨论。另外，政府嘛会全力稳定物价，包括甲4到6月底拢未起价，大件物资关税甲货物税优惠会延长到6月底。行政院现在不宜有态度来干预它，相信我们这一个电价审议委员会会从多方考量。国民党立法院党团嘛关心中央银行成熟了后会影响学生的读册贷款，那苏贞昌是同意指示教育部来演绎补贴。利率本来是0.9，调息之后变成1.15，院长能不能动荡？因为升息受到冲击的学贷的这些贷款户，我们给学生特别怎么样子来给他补贴，让他不要受冲击。我请教育部往这一方面来考量。另外，有几人立委质疑讲，3月初3大停电造成产业损失超过100亿，煞敢有电池拍折的赔偿。王美花表示，台电是非营利单位，咧照顾全国的电力。目前赔偿的规定是参考国际机制，用定价比例方式来补偿。记者综合报道。去年中华的交友大楼火烧，因公孙一个消防员陈志鹏，今仔甲排位放到中华县的中烈祠，县长王惠美担任主祭官。陈志鹏的家属嘛呼吁讲，县政府爱有改革消防的决心。乐仪队带领着队伍向前行，为中华县府头前出发前往中烈祠。交友大楼火灾殉职的消防员陈志环，伫咧29号即天入祠中烈祠，伊的排位由家属旁调的致敬的游行引导，吸引真侪民众来关注。深深三级公礼，中华县长黄惠美亲自担任主祭官，宣读陈志环英勇的事迹，宣布推荐陈志环为分队长。交友大楼去年6月30号发生大火，总共造成4个人死亡，21个人受伤。陈志环成功救出8个人，可是无法度及时来撤离英勇殉职。黄惠美是表示，消防员救火安全，县府的责任无法度推卸，未来会持续来改进。除了警校同仁，大家的这个努力付出，县政府责无旁贷。那也会盘点我们各样的软硬体设施，来求给我们所有的这个警校同仁有最好的一个生命的一个保障。陈志环家属强调，消防改革也有真长的一段路要行。中华县的消防经费甲能力严重不足，另外包括对遗族家属的照顾，拢期盼县府会当展现改革的决心。如果他真的能够做到改革这件事的话，还是要做完整。那包括对家属后续的照顾这些，因为彰化县消防局的人力就一直是全国配置最低的。那如果说经费没有拨足，那人力也没有补足的话，其实这些问题都是没有办法再避免，它还是会持续不断发生的。入祠的典礼大约20分钟就结束，现场开放民众来致敬。县长黄惠美敢若甲遗族的家属有简单的互动，就马上离开。记者中华报道。台北市民政处的副处长丁人最近获检方约谈，因涉嫌伫2020年到2021年互项特定的厂商提到标案，检调昨搜索约谈14个涉案人哦，先后姓黄的副处长洪胜亚，其他的人是以3万块到20万交保。副处长，我澄清一下。面对提问，拢无要回应。台北市民政处姓王副处长去互廉政官甲带去地检署，经过检方透明甲问，互人声压禁见。
台北地检署伫个28指挥廉政署分14路来甲搜查，因为台北市殡葬管理处爆发出弊案。这边的搜查名单有包含殡葬业者、台北市府一个姓柯的市政顾问，还佫有真侪官员，拢总有14个人，互人约谈。敢若这个姓王的副处长去互人升压，其他的人是会当3万至20万来交保。我是蛮意外的，因为平常也都还蛮正常的的确，以他的职务的范围内。这些不管是开标啦，或者是担任这个主持人，这也是他的业务内容之一啦，所以是有机会可以接触到这些案子的。会互人信问，这是因为廉检处发现讲，姓王的副处长这个人，伫个2020到2021年，利用职务之便，知影讲殡葬处有真侪项采购的资讯，伊私底下甲放互这特定的厂商知影，并且甲护航过关，甚至还佫互查出讲有真侪便侪厂商的车出去，而且伫特别落车的时阵，手内拢有佫摕一罐物件，亲像是有涉嫌去乌西，毋过是毋是有牵连的关系？检方阁爱阁进一步甲背回而清楚。北市府秉持勿枉勿纵、绝不护短的原则，全力配合司法机关的侦办，静待调查还原真相。伫去年的10月，台北市殡葬业管理处阁捌有这个员工涉嫌讲收礼仪业者的乌西。即马去予检方大动作甲约谈，而且搁再爆发弊案，还搁向顶悬来去卡到副处长。宾馆处讲，这是内部防弊的机制失灵，会搁再来检讨改进。记者综合报道。为了要回应中国伫南海争议地区扩张势力，美国甲菲律宾嘛要加强合作。因宣布2月开始，一直到4月初9，要扩大联合军演。地点是伫台湾海峡无公界远，按说要动员9100阿兵哥进行陆海空3军的演习，会当讲是美国甲菲律宾30年来规模上大的军演。手牵手相破镜，美国驻菲台使馆临时代办，还有菲律宾参谋总长来甲联合军演开幕。这是要来回应中国最近伫个南海争议的地区内分化势力。美方甲菲律宾拢宣布讲要扩大联合军演的规格，并且离个台海无偌远，办批要伫个28开始上场，会一直刷咧到4月初8，拢总有12天。This combined joint exercise is an opportunity for the United States and the Philippines to reaffirm our commitment to even more robust ties. 这个号名叫做“小破镜”的联合军演，伊有动员5700个美国的士兵，还有3800个菲律宾士兵，会使讲是30年来规模上介大的。演练的项目包含有陆海空3军，会伫个卢松岛的北边来做两栖登陆，还有海岸防御的训练。然后美军嘛来出动防空母舰甲攻击舰，会来伫个海上的安全来甲做维护。This exercise shall certainly strengthen the interoperability of both our armed forces for mutual defense, humanitarian assistance, and disaster response, and decisively contribute to the peace and stability of the Indo-Pacific region. 甲看船身顶悬有写大网牵字的中国海警，伫个这个月初，菲律宾的海岸巡防队来通报中国的巡逻船因挖进南海的黄岩岛，菲律宾随着出动巡逻舰来甲赶走，这个局势真紧张。双方的船上挖大的时阵，敢若29公尺而。中国对黄岩岛及其附近海域拥有主权，对相关海域拥有主权权利和管辖权。中国外交部讲，对黄岩岛还有伊边仔海域，伊有主权，所以这边的海警会当伫个这个海域来做巡航执法。不过菲律宾因讲，中国的船只已经违反1972年国际海上避碰规则的公约。公司新闻王碧文编译。来看国际特赦组织今仔发布2021年的年度人权报告，因为以前有真侪好野的国家囤大量的疫苗，造成一寡低收入的国家只有4%民众有注好2档的疫苗，因呼吁各界应该爱关心这议题。Last year was the second year of the pandemic, but there was no respite from the harm and deaths due to the COVID-19 virus. In fact, during the year, many countries in Asia and the Pacific experienced surges in infections, and the number of deaths
because of the Delta variant. 是全球的北方国家，就是可能很多国家都已经有70%以上的民众已经接受了疫苗，但是我们看到在全球南方很多的低收入的国家，其实只有4%的民众有办法接受疫苗啊。除了疫情造成的人权议题，战争爆发以来，国际特赦组织嘛正关心乌克兰的人权，串联公民团体做伙声援。礼拜嘛指控罗西亚军队伫乌克兰的边境犯着战争罪。再来看罗西亚甲乌克兰第5轮的谈判，打算这几天会举行。也毋过美国媒体是报讲，罗西亚的大好野人阿布拉莫维奇甲乌克兰的谈判代表，月初伫基辅谈判的时，那亲像出现中毒的镜头，目睭睁开，皮肤佮流皮，到底是谁做的，是佮还未查到。互英国制裁俄罗斯好野人阿布拉莫维奇中毒的镜头正轻，这嘛人已经好啊。华尔街日报报道讲，伊甲另外2位最近参加的乌克兰代表，是伫3月初3到初4去基辅参加非正式和平谈判了，出现敢若是化学中毒的镜头，目睭红个肿，会痛，佮一直流目屎，面甲手也流皮，尾仔有较好，无生命危险。相关的消息已经互瓦军人士证实，并且讲这件代志并无影响阿布拉莫维奇出任务。目前还佫毋知影是谁人伫咧幕后主使，确定无人讲阿布拉莫维奇等人先来参加的会谈已经有作用，所落来谈判是由官方接手。华尔街日报讲，目前无法度确定因中毒的镜头是化学或者是生物剂，或者是某一种电子辐射攻击所造成。消息人士讲，真有可能是莫斯科的强硬派做的，要互谈判讲袂成。另外一种讲法是讲，下毒的剂量未有生命危险，敢若是要警告尔。根据调查性新闻媒体贝林克的报道，因3个人除了巧克力加水，并无食其他物件。迄当阵甲阿布拉莫维奇见面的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也无受影响。另外，俄罗斯目前正伫咧传一项草案，对无优先国家采取报复性签证手段，限制名单内面的民众入境我国。美国、英国甲欧盟国家拢已经被列入。Я убежден, что никакие угрозы, шантаж, ультиматумы не заставят нас отказаться от суверенитета, самостоятельности. 另外，被围城的马利坡市长讲，即马正已经无法度带人啊，就要完全撤离。到即马5000位平民死亡，儿童囡仔有210个。到27，马利坡一个17万人也未走，90派大楼主体损害，其中超过4成规个拢倒来，一个病学校也被破坏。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罗西亚因为发动战争，嘛受到各国的制裁，唔那影响到国内经济。嫌罗西亚爱心团体拢无人捐钱，伫要经营袂落去咯。佮有一寡医疗用品、药啊，嘛因为制裁无法度进口，有袂少病人嘛是战争的受害者。贝克阿嬷看到因10岁孙的手伫咧饲啉水，伊的孙有脑性麻痹，住伫咧莫斯科这间当病儿童收容中心，就要靠医疗设备维持性命。不过，这马收容所资金、医疗用品拢真欠，阿嬷真担心。Это не столь важно. Важно, чтобы были расходные материалы для Нивла и для откашля, для аспиратора. Потому что, это невозможно. Таблетки мы тоже таблетки французские. 这间收容中心收容2000位当病的囡仔，主要是靠捐款伫咧运作。不过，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受到欧美的经济制裁，当地经济受到影响，真侪企业个人家己拢顾袂来啊，就无搁再捐钱予收容中心。因若国际募款，也因为 FB、IG 和政府封锁收袂到，估计到4月捐款只敢若剩一半，而且因的医疗耗材甲药品拢是对欧盟进口，唔若变贵，搁买无。В связи с ситуацией, которая происходит уже около месяца, мы увидели, естественно, рост и скачок цен на закупаемые товары. Наверное, самое то, что первое ощутили, это по аппаратуре, которая европейского производства, и по ортопедии. 若是医疗设备因为无好在通换会出问题，因也因为欠资金已经开始裁员。执行长讲，可能过无偌久就会关起来。讲是一寡靠家己卫生的囡仔，就会变做战争的受害者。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辑。
来看美国宾州伫昨早起10点外发生大规模的连环车祸，有50多台汽车因为落大雪伫公路弄做火哦，佮传出爆炸甲火烧车。目前是知影，至少造成3个人死亡，有几10个人受伤。大卡车未负大档啊，无减速对撞头前的车辆，发出激烈烧龙的声音。随后，阁有一台卡车对撞过来。美国宾州81号州际公路，伫当地时间礼拜一早起10点半发生大规模连环车祸事故。This is ridiculous. It's snow and fog mixed together, and it made the visibility down to zero. And oh, watch out! Watch out! Oh God! 当地看到人直步的同时，一台小客车高速冲浪过来。车边仔的人惊险逃过一劫，也毋过轿车已经互弄甲路长长，因为当地拄着暴风雪，能见度真差。有的车辆选择是停靠伫路边，想要到后壁车辆无减速对撞过来，变成一场连环车祸。现场不时传出爆炸声，有的车辆也导火烧起来，周面就像战场。大批医护人员甲消防队员赶到现场抢救。当地官员指出，大约有50多台汽车卷入这场连环车祸。事发地点伫宾州81号州际公路哈里斯堡东北方大约50英里州北的车道。目前至少有3个人死亡，数十人受伤送医，而且因为现场搜救工作也在进行，死亡人数也可能会增加。公视新闻邓慧珍编译。过来的消息来看，新北市邦桥有一间国中的溜达队得过真侪奖，表现是真优秀。也毋过传出讲学校有一个老师会体罚学生哦，佮黑白骂霸凌学生，所以有一寡学生啊，就转去别学校，向比赛拢受到影响。也毋过学校是解释讲，相关的案件是拢有以公平公正的原则来进行调查，一切拢有依法来处理。他把他带到这个地方，你想想看，小孩子那时候的身心灵是多恐惧。讲到囡仔伫咧上课的时间，去互老师甲带去较暗影的所在问话，家长感觉真不满，还有学生无法度承受老师的言语霸凌，还有体罚，致使讲感觉有受到伤害。5点起床到9点放学，这么认真练习，结果每一场比赛都不能去，都已经讲好了这次全中运要一起比赛，其中一位因为被霸凌转学，然后不能比赛，你知道这小孩子心里有多难过？约好要做伙来参加柔道比赛的好朋友，即马希望已经落空了。安尼，互家长看到真唔甘。新北市邦桥某间国中，伫个81年7、8月的时阵，有40多个学生转学，而且这间学校佫有传出讲亲像有霸凌的案件，毋但老师有无适当的行为，也佫有学生互老师甲放任去欺负同学，结果有4个学生的家长来申诉，上尾嘛敢若有2个案件成立，互要伊讲是毋是有假案？短短的2个月的时间内。这40几个学生就转出了学校，4份申请公文，但是只有2个孩子被成案，共收到2名学生家长申请书，调查过程中均依规定组成调查小组进行调查。本案4位学生皆纳入调查访谈对象，过程落实公平公正原则。绝无此案。第2次调查的部分呢，这4个孩子仍然重新的在被访谈，仍然调查的结果仍然是霸凌不成立。校方强调讲，有5个柔道队的学生是因为搬厝，还佫录取其他学校的体育班，所以才会来转学。教育局嘛说明讲，有接到2件申请书，这个过程拢是公正人士组成的专案小组来甲做调查，并无假案，也是讲提言。上尾也是以霸凌无成立来核定。煞尾会请学校针对学生的偏差行为的事件来甲做辅导管教，并且提醒学生讲，霸凌是袂当容忍的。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宜兰地检署第2日动员上百警察搜索北台湾山鸟市的集团，抓到9个人查扣真珍贵的茶库艺品，数量是有11栋哦。最后有3个嫌犯受到刑压。警方伫仓库查获大批小蓝、高卡卡、牛掌等珍贵的木材，另外还有珍贵林木艺品、酿酒股培养木，合计大约11栋，
市价初步估计达到新台票上千万，是最近北部地区罕见查获数量真大的国有林班地偷草珍贵林木案件。查扣台湾肖楠、扁柏等贵重木约7000余公斤，另责付保管珍贵木艺品农樟菇培养木约4000余公斤，合计约11公吨，市价高达1000万余元。国内雪山地区山鸟市强攻，警方接到证据，由宜兰地检署指挥，动员宜兰汤园等900名警力，甲任务人员，伫日落分几啊路前往新北市、汤园市、新德县等8所在搜查，破获3销1条龙偷彻查。全案依违反组织犯罪防治条例、森林法及刑法窃盗赃物等罪嫌，将以谢贤为首等9人移送宜兰地检署侦办。检察官透明讯问了后，认定涉嫌偷错查的细大查甫人，受查拉会大半的3个人违反森林法涉嫌重大，各有逃亡、高产强权也是政治的嫌疑，向宜兰地方法院申请羁押禁令核准，专案扩大侦办中。记者综合报道。高雄市政府月初开出基丁奖，4月初5进前，民众只要坐渡船就会当领。也毋过，船公司发现讲，有一寡老大人一天排队坐几啊届中好量的奖哦，有人惊讲会互啉出，佮会换衫来改变造型。前一到高雄高山的渡轮站，真侪民众紧行去排队的队伍，拍算重新来排队领高雄市政府所设的基丁奖。不要再重新排队了，不要再重新排队了。工作人员客放上头，提醒民众，甲机会让予其他的人。这种状况，伫个基丁奖杀出来到即马，逐工拢出现。正常就是错过起金之后，又去起金排队，然后再回来鼓山，再从后面的队伍再排起，都是用这种方式。船公司甚至发现有10大人食好到小报，一直排队的人变了搁较侪，一天上少互加领300到400张，甚至有人专工换衫，无想要互人拎出来，因此船公司嘛用等因那认证的方式，唔免互伊中途领。还是有限呢，米很多呢，不很旺呢。2个礼拜之后就收到的，就是大概只剩下1/3而已。对，因为可能都是一些阿公阿嬷，他们连续排啊，券都在他们手上。花商公司基丁奖第1个礼拜确实收到真侪，不过最近数量甲之前比起来少了1/3，有可能是10大人领走了后无出来消费。轮船公司协调加派人力在现场的巡视，而且搭配现场的一个监视的设备，我们会主动劝导试图投现重复领取这样的一个多次搭乘的一个行为。市府表示，基丁奖上路以来，确实有人一直领的状况。除了当场看到，嘛要求这中途领的民众，就要说明，确实证实因真正有中途领，就要求因来退行。记者王刘婷、陈显坤个人报道。配合台南赤坎文化园区的工程，附近的成功国小嘛会登起校舍。也毋过因为之前有挖出一寡明条、清条的文物，所以进度是落后真济哦。成功国小只好佮继续甲文献国中借教室来上课。文化局是表示，上班明年的10月，学生仔应该得当去原本学校上课咯。伫赤坎路边的成功国小，施工人员要甲古迹的壁用现代技术包起来，要再去保存。规个看起原本应该是真活泼的校园，经过4年外，还是规个哼哼嘻嘻，无法度互学生倒来上课。因为这个所在的土地有待为荷兰时期一直到清朝的遗址，所以工程的时间才会一直延长。原定是110年8月，比较担心就是说我们小朋友就是从1年级读成功国小到毕业，都还没有办法，对啊，而且我们在文贤国中就是在那边上学，其实会有一些很多不方便的地方啊。我们当然很想搬回去，我们时时刻刻，不管是我还是学生或者是家长，我们是成功国小，又不是文贤国中或是文贤国小。成功国小因为配合赤坎文化园区的设立，2018年甲校舍拆除到达已经要4年啊。目前师生是暂时借北区的文贤国中的教室来上课。原本按算旧年的休纸，学校都应该会完工。不过伫施工的过程，煞是一直挖出明条甲清条的遗址，才会一直停工佮动工。针对这点，台南市文化局表示，目前所有遗址的问题已经顺利克服，嘛已经拢挖出来啊。接下来会开始起建筑物。除了气候的因素，即马变数是已经减真济啊。过来就是要拼2023年10月份，会当互学生倒来学校上课。
古井移除之后开始先盖学校，可古迹的部分大家可以看得到，后面目前还在处理，所以我们不能说原来是2个一起盖，本来只有一期的工程被人分成这边学校先盖之后，以后再盖那边再接起来。大概明年的2023年的9月、10月的部分我们大概会将整个硬体工程做一个竣工，之后会交付学校，我们来共同完成一些比较特殊的设备或者室内设计。考虑文化资产保存的重要性，还有居民生活甲学生受教育的权益，文化局嘛积极找出上界适合而且上紧的方案来持续进行，希望会当让学生顺利登来学校上课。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铁局有40多栋历史的复兴号快车，因为火车种类要简单化的政策，所以今仔早起6:05分，复兴号对花莲站开出最后一班车。台铁嘛专工设计车头牌，互大家来翕相做纪念。那白色水的列车豆豆驶入月台，这只是驶超过40年的复兴号第605次的车帮，早起6:05分为花莲站出发。9:56分到树林站了后，乘坐上尾班的复兴号正式除役退出班表，是啥未少民众专工来坐。刚才在车子上面，大家都很感伤，对，大家就是一直拍照，没有人坐在座位上的，对，大家就是为了要来坐这班车的。还是多少还是会觉得难过了，可是没办法，因为旧的不去，新的不来啊。台铁嘛特别设计这只复兴号的车帽牌啊，互民众翕相做纪念。复兴号是伫1981年加入台铁的营运，拢总有8只车厢，一只车厢有60个座位，内底有青皮座椅甲巨型的门。伫2011年，苏花公路发生载中国旅游团的游览车墜落海的事件了后，乘坐专门载中国观光团往回宜兰甲花莲的列车，今嘛就要加入历史，结束服务。毕竟也是从以前搭到现在的火车嘛，也是有点不舍。我觉得它就是一个时代的一个结束啊，因为毕竟就是现在新车越来越多啊，然后这种慢车可能就没有办法再符合现代人的需求，所以就做一班就来搭一次。为了纪念复兴号除役，台铁特别发行复兴号买房车纪念套票，热情的民众是透暝来排队，一个开始买尔都卖了了。台铁表示，复兴号除役了后，会以900型甲500型的车来代替，而且以区间车的形式来继续行驶。记者综合报道。屏东的金山往来是真出名哦，毛摕到3项的国际认证，品质是1等1。最近哦，佮找到新的销路，要直接送到日本300多间超市去卖。进前中国禁止进口台湾往来，屏东的往来颠倒找到新销路。即马伫日本的西友超市，就会使直接买到对台湾来的真鲜的往来，而且销去日本的绩效比用过销中国的更加稳定，农民也拢真欢喜。很感谢那个屏东县政府推，就是把这些凤梨，就是鼓励国人，然后多吃凤梨，然后就是推日本。跟大家来宣告一个屏东在整个农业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新的里程碑，就是分别得到这个GLOBE 验证以外，也得到 CDEX 包括 SGS 的这样的3个认证，一个是从供应商，一个是从生产商的一个道德规范，包括应有的一个生产责任。我们是台湾第一个有这样3个认证标章。潘平安讲，屏东的往来符合3大国际认证，而且会使直接送到300多间的西友超市，唔免先送到日本的中央市场来运出去卖。这也代表屏东的往来对生产到包装拢符合日本的标准，也确实有拍入国际市场的实力。历年来的销售呢，到日本市场大概呢1年大概不到1000吨上下。去年屏东的金钻凤梨外销足成长了6倍，高达到6000公吨。我们也特别谢谢稀有公司跟我们的合作，在全国全日本320个超商，直接从我们屏东的凤梨的礼盒直接上架。去年10000多公吨的外销量，日本就占6000吨，今年5万会使拍破纪录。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高雄中正基极馆去年重新整修，即马是正做年雅运动中心哦，昨正式启用。中心受高雄头一个无障碍体适能的教室，新长者是当免费来使用。
坐轮椅的民众免换位，就会当训练身躯甲手骨。这就是高雄头一个无障碍体适能教室。有器材嘛有教练甲课程，已经有真侪新种民众来参加，而且课程拢是免费的。我们轮椅直接推进去就可以使用，我觉得这个部分是很大的进步。不然早期我们根本不敢来这个地方。除了很新颖以外，非常友善，不管是在厕所或者是在运动的场域。其实这原底是中正基纪馆，有37年历史，原底已经无啥人使用。经过整修，即马加做零甲运动中心，唔但有篮球场、羽球场，阁有全新的健身房，现场有教练，特别有老大人优惠，新旧人士是免费使用。让身障者他们来这边学习到怎么去操作这些体适能的相关的这个设备。那这样的话，学会了，他们就可以到一般的运动中心。那高雄未来的运动中心，每一个都欢迎他们去使用。这几档运动健身真实行，高雄打算要成立13间运动中心，除了利用运动场好好改建，其中5个今年要升起。基纪馆正做运动中心，对面的中正运动场嘛要改造，正做高架公园，两边串联做新的运动园区。记者邓亚文、赖维做高雄报道。来看台南市西螺镇有2尊七爷八爷已经收放地方上8档咯，因为因的身躯有一寡垃圾咯，庙方嘛找师傅来整修。最近处理好势咯，连面就会送登记庙里，互民众参拜。咱做伙来看卖。先用红笔画出底座受损的所在，甲补土烧好一条长长，搭入标记迄搭，逐步全工夫。这2尊当咧修复的新像是台南西螺镇的范社将军，已经有900年的历史。这2尊神像，它最严重的就是我们所谓的它的彩绘层有起甲跟剥落的状态。那首先我们一进入我们的工作，第一个工作形态就是先把它的所有的彩绘层做加固。金身顶面拢是岁月流落来粉叶，落彩必顺的情形真严重。修复新像的美角真济。连布局的湿度拢爱控制，若无原本的土地，可能会氧化真严重。上解困难的是，修复的过程阁爱保留时间伫咧新像留落来历史痕迹，袂当互新像规个变款。福州派表层还会再用土去做修饰，就是泥塑的方式去修饰。那我们在做加固的时候，因为胶有一点湿度，那我们要去控制它的那个湿度，不要让那个土再去翻起来或什么的，这是比较有挑战性。修复师表示，范社将军的修复已经一步一步完成，等待甲金身的目牌甲喙手换新，就会当收尾，送登去西螺镇，互民众参拜。记者综合报道。来看英国人真爱跑马比赛，也毋过跑马真系马的职业寿命大概只有2档，上济10档哦。每档大约有7000只跑马退休，可能地方安乐死。伫英国都有单位帮这退休的跑马来开创第2春，互因投入马术的治疗。闸门一开启，赛马全力向前冲。英国人真爱赛马运动，也是现代赛马发源地，有各种大大小小比赛。因为竞争激烈，爱训练真侪赛马。一般一只马会当活25到30档，会当走职业赛马时间差不多2年到10年。So racehorses, when they finish their racing careers, and they can finish as young as sort of 3 or 4 years old, they really don't want to be just standing around in fields for the next 20, 30 years. And they're so versatile that I really believe there's a job for 99% of them. 敢若是英国每年就7000只赛马自职业赛退休，有一寡会去参加3项混合马术比赛，有一寡是互民众休闲骑马，剩的就直接抬死，较好的就安乐死。With thousands of horses leaving training, the biggest challenge is traceability, because until we get a handle where all of these horses go, whether that's be to new homes, second careers, into therapy, exported abroad, slaughtered or euthanized, it will simply not be possible to guarantee their welfare. 英国的布里斯托大学研究发现，有一寡退休也过身体也过正好的赛马，经过训练会当成做治疗马，为需要帮助的人提供马术治疗。因这嘛伫咧设计一种测试的方法，看是毋是适合做治疗马。I think there's almost a sixth sense with the horse. So with
people needing therapy, whether that's mental health or physical disabilities, there seems to be sort of something that gels between a horse and a human. And the growing effectiveness, people have found there's mounting evidence of the benefits to humans of equine assisted services. We're slightly lacking data on the horse side of things, but people are looking into the impact on the horse as well. And I really think it is something that, that we are learning so much and that can be invested in. 科学家甲咨询机关合作，要帮助退休的赛马找第二春，正做治疗马，会当延续马的性命，也当帮助人类。公司新闻张伟林编辑。继续看乌克兰南部的尼古拉耶夫有一间动物园收容4000多只的动物，也毋过最近因为战争工作人员就发现讲有一寡动物听到炸弹爆炸的声会惊，拢变甲真紧张、真压榨。有工作人员就规去搬到动物园内底，24点钟来照顾这些动物。动物园是要互人看动物的所在，不过尼古拉耶夫这间乌克兰上大的动物园是收藏一粒大型的密木团。园长讲，这是俄军入侵第3天第一遍炮轰当地所留来的历史证据。动物园决定该保存落来。这间动物园有400种4000只野生动物。自从发生战争，附近就一直听到炮声，虽然无人员甲动物伤亡，不过动物拢被惊到。一只美洲豹听到空袭警报的时阵，嘴嗨嗨一直喊，压力真大。Ну, безусловно, это стресс. Стресс, когда у нас 27-го ночью здесь буквально в 600 метров от зоопарка был танковый бой. И были выстрелы, сражения, разбитый дом стоит. И, конечно, наши животные очень переживали, потому что в зоопарке было темно, они ничего не видели, не понимали, что происходит. Но 那动物受影响。惊讲战争河路未通，无法度来上班，有一寡员工规矩搬来园区大，暗时若出状况，会当随处理。Ну и плюс, кроме этого, мы еще и можем, моя жена ветеринар, и мы имеем возможность даже в ночное время повлиять в положительную сторону, если вдруг какая-то ситуация пойдет, ну, если будет какая-то ситуация, которую нужно будет срочно решить в ночное время. 为了动物的安全，动物园捌考虑该搬到较安全的所在。不过因为动物的数量真多，车无够，而且唯一连外的道路阁真窄，所以就无搬。即马上百位员工决定继续留伫咧动物园内面，守护这寡无所在通走的动物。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辑。台湾的自来水是真方便，又搁真俗，也毋过伫南美洲真侪国家欠水是真严重。伫印度，有1亿外的家庭嫌水到头拢无，有超过1半农村的家庭并无清气的水通啉。智利伫咧1980年代制定法律，准水私有化，水资源掌握伫咧大企业的手内，民众被迫用正关的价钱买水。这几年气候变迁，智利连续拄着可化，水资源更较欠，国有化的声音愈来愈悬。另外，伫南美洲的委内瑞拉人也真欠水，像可化，因兜已经连续几落个月拢无水，伊家附近几落百户家庭拢是去附近的溪边灌水等去做。Tiempo no tengo agua porque en la casa tengo que venir para acá a cargarla. Yo las tengo con unos 15 tobitos por 3 días hasta que vuelva otra vez. 伫南亚的大国印度也欠水，住伫咧东部的莫尼卡，逐工就要行5公里去灌水，总大水啉了一个会破病。By drinking this water, we experience a loss of appetite, especially the kids. And after eating, they sometimes reflux and vomit their food. 莫尼卡的情形毋是个案，伫全印度庄卡所在有5成的家庭无清气的饮用水，超过1亿6千万户的家庭出来无水道头。政府伫3年前开450亿欧元投资基础建设要改善。Parts which are arid, there are parts which are hard to access, there are parts which are quality affected. 印度即马只有6个邦，自来水分布率100%。政府即马要拼伫咧2024年，互庄卡所在每一户家庭拢有自来水。公司新闻市万玲编辑。下半部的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3度，上悬27度。
中部地区上低23度，上悬27度。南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30度。东部地区上低22度，上悬27度。外岛地区上低18度，上悬23度。再来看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第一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